段咒语是不是勾起了你的童年回忆呢？想当年穿着直排轮上学，收集卡牌，看着知识帮小樱换上一套套华丽的战斗服，这简直就是我们那代人对童年最美好的向往吧。讲到库洛魔法使，它的影响力到底有多惊人呢？它不仅漫画全球发行量突破2200万册，周边商品创造的商机更是冲破了300亿日元哦。在那个年代呢，这数字完全就是动漫界的神话吧。不过，在我们沉浸于这份价值100亿温柔糖衣的同时，如果试着拨开童年的滤镜，认真去推敲这部作品的设定，你就会惊觉，在这些魔法背后，其实藏着许多惊世骇俗的感情线。这也是为什么呢？前阵子日本剧场版重新上映的时候，网络上甚至还掀起了一波关于浪漫化犯罪的热烈讨论。今天我们不只要聊 CLAMP 大神的创作初衷，更要带大家看看动画组是如何透过改编魔法，巧妙地包装这些充满争议的设定。故事的舞台就在那个我们都很熟悉的虚构小镇有之町。主角小樱原本只是一个平凡的小学生，却在某天呢意外打开了爸爸收藏的古书，不小心让大魔法师库洛里德创造的库洛牌全都飞散出去，从此呢隐藏在小镇的各个角落。为了负起责任，小樱在封印兽可鲁的指引下，展开了收服卡牌的冒险。在这个过程中呢，他遇到了从香港来的竞争对手李小狼，两个人从一开始的互看不顺眼，到处抢牌，到最后慢慢培养出革命情感。库洛魔法使看起来是教科书等级的魔法少女作品，但在华丽战斗与卡牌冒险的背后，其实藏着小樱对爱的探索。这段旅程呢，不只是魔力的进化，更让她在那些超前卫的感情线中，发现内心的温柔才是守护这一切最强大的力量。话说回来，要把这份细腻的成长故事包装成我们记忆中那种每一段都让人超向往的冒险氛围，背后的制作设定其实非常不简单哦。讲到卡牌，很多老粉丝一定发现了，为什么漫画跟动画的内容差这么多呢？我知道你们应该想说，怎么又来？没办法，那个年代改编模式跟现在完全不同啊。这部作品呢，当年的规模有多惊人？根据 NHK 的说法，这是他们史上投资金额最高昂的自制动画。换句话说呢，库洛魔法使在当年就是动画界的大课长，完全呢是把这部作品当成国宝级的规格，用满满的预算砸出了连细节都精致到不行的作画质感。所以呢，有了充足的预算当后盾，动画组这才大刀阔斧把原作漫画中的19张牌一口气扩充到了53张。这么做呢，不只是为了让每周播出的节奏更加精彩，更让我们当年疯狂买爆各种周边商品。算一算，这些多出来的牌，最后可是直接创造了冲破300亿日元的惊人吸金力呢。另一个动画组的巨大成功呢，就是创造了漫画中完全不存在的角色李梅林。她的出现呢，其实背负了一个残酷的任务。为了让主角的感情更立体，动画组需要一个竞争者来增加互动，但又不忍心呢破坏原本配角们讨喜的人设，梅林就成了那个负责无理取闹的对照组。前期呢，他越是歇斯底里扒着小狼不放，其实越可以衬托出小樱的性格有多可爱。但这也是梅林最让人心疼的地方。虽然梅林呢最初只是为了小狼才诞生的工具人嘛，但他最后选择大方的放手，祝福对方的洒脱，让他从原本的无理取闹变成了一个非常有层次、有感情的人。婚約解消だね。正是因为他不再只是个为了衬托主角而存在的配角，而是活出了自己的样子，才让他成为无数观众心中最心疼也最敬佩的原创角色。从梅林这个角色，我们就可以看出来，动画组在改编的时候不只是加了戏份，更在无意间呢产生了一个神奇的效果，那就是稀释了原本漫画中过于高浓度的前卫感。透过增加像梅林这样具备真实情感的平凡人，以及扩充大量的冒险战斗，原本漫画里面那些非常显眼的师生恋或是年龄差，在动画版中呢就被包装进一个更宏大、更温暖的友情故事里面，让我们在看动画的时候不会觉得突兀。但这也引发了一个有趣的现象，当30年后的我们褪去了动画版的滤镜，重新回头看 CLAMP 的创作初心时，那些被藏在魔法糖衣下的真实挑战才真正浮现出来。要理解这些关系呢，必须先回到90年代 CLAMP 的创作动机。
当时他们提出了一个非常前卫的核心观点，爱是不分性别、年龄，甚至是种族的。但在这个背后，其实还藏着一个很重要的作品设定，那就是魔力的吸引力。在故事中呢，拥有强大魔力的人，灵魂会不由自主的互相吸引，这也就可以解释为什么很多恋情看起来发生的很突然。例如小狼一开始对雪兔有好感到脸红红，后来发现呢是因为受到了月的魔力吸引，又或者是关月老师跟艾利欧之间那种跨越年龄的灵魂连结。在 Clamp 笔下的世界呢，与其说是一个故事，不如说是一个情感的乌托邦。他们创造出一个预设善良的真空状态，并用魔力的设定试图去展现当两个灵魂抛开世俗标签相遇时最纯粹的样子。例如呢，芝士对小樱那种只要你幸福我就幸福的无私，桃矢与雪兔跨越性别甚至物种的相依。在 Clamp 的逻辑里面呢，只要双方是真心，那就不应该被标签否定。然而这也是现代观众感到最不安的地方。最明显的争议呢，就是栗嘉跟四田老师。老实说，我自己小时候看漫画的时候完全不觉得有什么问题，甚至觉得老师送礼物两人心意相通的样子好浪漫。但长大后重看真的会有一种说不出来的矛盾感。如果你只看过动画，可能会觉得这段关系比较像是栗嘉单方面的崇拜，因为呢，动画组为了播出尺度，刻意拿掉了原本漫画中争议最大的婚约戒指，并淡化了两人的互动。但在 Clamp 的漫画原作中，这段感情其实是双向的。老师呢，不只接受了心意，甚至还亲手送给栗嘉一枚戒指，许下终身的承诺。OK， 我知道听起来很可怕，我甚至讲到鸡皮疙瘩，但我想要提一下 Clamp 的设定小细节。栗嘉的外形跟气质呢，其实参考了他们的另一部作品《魔法骑士雷阿斯》里面的凤凰四风。如果我们去看雷阿斯里面小风跟王子菲利欧之间跨越身份的爱情，菲利欧呢也曾经送给小风一个戒指。我在想啊，这会不会是 Clamp 想要致敬这段经典的安排呢？只是当这种浪漫从异世界搬到现实的国小校园里面，感觉就完全不同了。除了栗嘉呢，师生恋在库洛魔法使里面真的不是特例。哥哥桃矢在国二的时候呢，曾跟关月老师有过一段感情，连小樱的爸妈也不例外。当年呢，25岁的藤龙老师遇上了才16岁的福子，这也说明了这种不被年龄限制的情感，其实呈现了作者们想要在故事中守护的创作初衷。面对这些情节呢，现在的观众分成了两派。支持者认为呢，这是一个虚构的作品啊，重点在于两个人的真心嘛，以及情感真空的状态。那质疑的会觉得说呢，过度浪漫化这种不对等的关系，可能会模糊现实中的安全界限。这种冲突呢，反映了我们这代人对儿童的保护意识的进步。以前我们看的是结果，只要最后幸福就好啦。现在我们看的是过程，关系的起点是否是对等的。库洛魔法使神奇的地方呢，是它帮我们留住了童年的单纯，但也让我们在长大后再一次重看，可以用更成熟的眼光去读懂它的深度。它不一定会给出标准答案，而是让我们去思考，在浪漫的憧憬跟现实的界限之间，那条线到底该画在哪里。这部作品之所以经典，是因为它的核心始终都是温柔的，它让我们学会了包容，也教会我们勇敢。其实呢，我们不需要因为长大后的理智就去否定童年的美好，最重要的是呢，我们要能分清楚童话的纯粹跟现实的规范。对我们这代人来说，库洛魔法使不仅仅是一部动画，更是一个时代的集体记忆。这部作品呢，在我们的童年里面占据了非常重要的位置，所以长大后呢，我们才会有这些讨论吧。最后，我也想问问看大家，对现在已经身为家长的你来说，会如何跟孩子们解释这部作品里面各种形式的爱呢？你会觉得这就只是2次元的动画设定，不需要想太多吗？或者是认为身为一部影响力这么大的作品，终究还是要负起一些社会责任的呢？欢迎在留言区一起来聊聊哦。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咯，我们下次见，拜。封印之杖跟这个小钥匙好可爱哦，喜欢，咦。